那各位朋友们，骗婚的话我们见得多了，但你见过七旬老太骗小伙的吗？今天我们接到了这样一个委托，我问一下哦，何先生，他是住在这儿是吧？走，咱们上门，今天肯定给您讨回一个公道。敲门。哎，您去哪儿？我可找着你了。你这干嘛呢？不是刷脸干什么呢？你是？你谁呀？你干嘛搂搂抱抱的？来，别动手啊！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北京律师事务所的，我姓姜。今天上门我们是找他的，什么事情你很清楚吧？找谁呀？你找啥呀？这是我家，是吧？找个老师呀？不是，等会儿我问一下，你们两个是什么关系啊？怎么女朋友啊？咋了？我不是他女朋友吗？你什么玩意儿？你什么玩意儿？什么玩意儿啊？要不要脸？来，别动手，别动手啊！你有啥不中你？她是您女朋友是吗？啊，那你知道她是谁吗？我才是他男朋友呢。谁信啊？他啥呀？男朋友？别动手啊！出去！出去！媳妇儿，你出去听见没有啊？别动手！你法律给我出去，你干嘛？这是我家，知道吗？那是你，等会儿我问一下，她是你女朋友是吧？对呀。你调查过她之前是做什么的吗？职业哄骗，你知道吗？别胡说八道啊！我胡说八道是吗？你干什么？来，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你知道他是谁吗？我问一下，你知道吗？这算是你前辈，知道吗？老师，之前我问你哪个老师？你在这胡说八道？北京律师事务所的，我姓姜，你随时可以去查。我问一下，他是谁？你很清楚吧？我管他是谁，他早先他就认识我，完了他就再也没那什么，他就没信了。当初你怎么跟我委托人说的？我问一下，当初你怎么跟我委托人说的？说啥了？你当初跟我委托人说的要结婚，然后在人家拿了28.8万的彩礼吧？拿完彩礼之后3天人就消失不见了。他死乞白赖非要跟我结婚，硬给我塞了钱要结婚。后来听着了吧？别鸡巴点骚扰我，听见没有？出去！别动手！别动手！别动手！出去！赶紧的！冷静点，事情聊完了吗？我就问一遍，我那钱你拿没拿？拿没拿？他给我了，给我。想去咱就走不得？那是他给的吗？当初不是你主动要的吗？啊？你不就看在我委托人没有父母，从小缺少母爱吗？趁虚而入了，管人家要这笔钱。是啊，他成天。那你怎么说这笔钱是干什么的？是彩礼吧？好吃的，给他买穿买喝。那他成天在我撵我不走啊，咋整啊？哦，我委托人黏着你是吗？对呀，你问问他。那些钱都是我去买的东西。那你愿意给我花吗？你不愿意给我花？什么叫愿意给你花啊？你说这话你不觉得害臊吗？走！别推我们，事情聊清楚了吗？别他妈指点点的啊！走，出去！赶紧走！别动手，能不能不动手？我告诉你啊，我上门是来解决问题的，不是来跟你动手的。动手就你这样，我一个打俩，知道吗？跟你聊事情是跟你聊事情，动不动给我们往外推干什么？心虚了？心虚了吗？还有啊，我问一下，来，我问你一下，进门的时候你怎么跟我说的？要钱还是要人？要钱。进门的时候还抱人，你那恋爱脑能不能清醒？看到他我就忍不住啊。这么长时间。那我要你个态度啊！你现在说要钱，我帮你要，你要钱。太伤人！你后来聊一聊，失了联系。聊一聊啊！我问一下兄弟，你们俩到什么进度了？哎呀，快结婚了！快管你要彩礼了吗？要了。要多少钱？28万呀！然后你个二逼，你可别给他了。不是，你看他阿姨，你挺会啊！这么大年纪能找俩小伙，我就挺佩服你了。每个人都是28万这个数，咋的？好计算业绩啊？啊？你赶紧把钱退给我吧。来，你看一下啊。哎呦，这是他之前诈骗的3个小伙，今年1年，哎，这么大岁数，进账100来万了。我问一下你今年挣多少？要给他添多少业绩？这假的，你信他的，你信他的，这什么货？少来这套！我跟你说，给你都可以随便撕，复印的证据，原版我们保存着呢，你也不用跟我耍无赖这套，你知道吗？别跟我说那些没用的。我告诉你啊，又给他撵走就进。我想听听。想听什么听啊？想了解一下他以前。打小我就没有妈，我就想找一个。我告诉你啊，兄弟，就是哎，你可别给他骗了。你兄弟，你记住，原生家庭确实是可以，想找个对自己好的都应该的，但是我们找人之前，我们先认清他是一个什么人。
千万不能找一个婚托诈骗的，知道吗？你就听他胡说你。来，我是不是胡说？你心里清楚。那笔28.8万，那笔28.8万你是收了。刚才你也对着我们镜头，你承认了，我们合理合法录音取证。这拍什么拍呀你？现在我上门就为一件事情，这28.8万你得还给我委托人，知道吗？他吃不吃不喝呀，他成天在我这待着。那是我自己花的。帮我拿。你记得啊，看您年纪挺大了，一点人事不干是吧？出来骗年轻小伙。那我照顾他的，那就怎么就叫骗？照顾吗？当初你说的是跟人家结婚，从人家这拿了28.8万的彩礼，彩礼到你手3天，你人就不见了，你不纯纯的婚骗吗？刚才证据你看没看到？之前你骗的那几个小伙，我要叫到这儿跟你一起对质吗？挺大年纪了，一点脸不要了吗？啊？胡说！我是不是胡说？你心里清楚。我今天来，我只是跟你说清楚，这笔28.8万的彩礼你要还给我的委托人。根据我国法律《婚姻家庭条》第5条的规定，以结婚为目的的赠与的彩礼，如果未达成婚姻关系的，应当支持退还。你如果不退还的话，我们证据刚才你也看到了，我们可以去法院起诉你。起诉你之后，你所有名下财产都会冻结。你不怕查吗？你给我你就走了。你骗了几个小伙了？我问你，骗了几个小伙了？哪次你不是拿到人家彩礼之后3天之内你就消失不见了？我问一下，你是真的想跟人家结婚吗？我女儿根本就不同意我俩在一起。你女儿没有跟我接触的话，我一定可以当一个好父亲的。去走了怎么点？不是你女儿不同意，是你女儿不同意，婚不结了，你把彩礼还给人家。我钱都给她花了。你钱花哪儿了？你跟人家在一起的时候，你怎么说的啊？你退休金少，得攒着，万一以后遇着个病啊灾再往出拿，花的哪个不是人家钱啊？管你要那个钱了吗？要的不就是个彩礼吗？还想跟我结婚？你看你还找这么个法务老师来整我？哎，不带我来，今天都见不到您的面吧？我告诉你啊，今天我来就一件事情，这个彩礼你必须退还回来。根据我国民法典《婚姻家庭篇》第5条的规定，本身以结婚为目的发生的赠与的彩礼，如果未达成婚姻关系的，应支持退还。要我去法院告诉你吗？起诉你吗？做梦呢！我今天要不知道这个事儿，我可能真给你还了。你也我明白之后，拿着衣服你就赶紧给我滚，知道吧？你傻呀你！我傻。不是你来别走，你也冷静，你冷静，别想走啊！我告诉你，刚才我刚才话，站住！钱还了吗？我告诉你，话还没跟你说完呢。我跟你说了，如果我们去法院起诉你，马上就会冻结你名下所有财产。如果我们胜诉之后，你有能力偿还而拒不偿还的情况下，这叫拒执罪，最低判3年呢，要给你冻结啊！跟你结婚你美定。我现在就问一下，钱能不能还？能不能还？给你10万，明天再给你10。你少来这套！我告诉你，今天这28.8万，我在呢，就1分不能差，知道吗？哎呀妈呀！我这咋整啊？我没有那么钱呐！你们这么欺负我吗？欺负老年人呐！您不用跟我耍这个无赖，我告诉你，我们这边全程录音录像指证的。你记得啊，我跟您说，我现在把您扶起来，咱们老老实实把事情解决了，要不然我们现在报警。告您个诈骗罪，你就得进去，知道吗？是不是欺负你？你心里很清楚。来，起来，来，起来。哎呀，我没有那么多了。别哭穷，别哭穷。我给他10万了。别想走，钱不还是吧？打电话报警，打电话报警。来，给人家抓你。干嘛？给你。能给了。这么长时间白给你赔这么长时间了，不是好吃好喝好招待。我问一下，刚才不没钱吗？怎么一说诈骗了，有钱了？你记得啊，这么大岁数了，不求着为社会做多大贡献，为年轻人树多少榜样。但是你记得啊，记得，就你做出这样的事情，总有一天法律会制裁你。哦，这28.8万是到了，但是啊，事情还没完呢。现在跟我走。